不减肥、没有体重焦虑女生，国庆假期不计热量的一天都吃了啥？想吃就吃，假期的快乐是美食给的。早安，姐妹们，今天做个乌龙拿铁，吃个青团。黑芝麻花生的。这家青团我清明节就吃过，超好吃，个头比一般的大一点，皮薄馅大，它的皮艾草味挺浓的，有的虽然是青团，艾草不浓。拼多多搜索手工青团，店铺赛阳糕点，25.8元6个。这个紫薯的也太糯了，可以看出用料很好。快粘住我的嘴巴，每个味道都想吃，那么都吃一下吧。上次吃青团吃到满足，还是清明节的时候，怎么时间过得那么快？芋泥的，一整个糯叽叽的。这个秋儿黑米也太惊艳了吧！之前还没有这个口味。秋耳还有跟那个黑米，这个是低糖的，这我好喜欢。主打一个糯叽叽，肉松蛋黄，这肉松也太多了。皮薄馅大，我怎么觉得比之前还要好吃？是太久没吃了吗？红豆啦，这个中规中矩，感觉红豆会比较甜一点。糯叽叽脑袋完全吃不腻，虽然没有出门，但是宅家也可以吃遍各种美食。里面是枣泥馅的，这个枣项链一盒子10个，拼多多搜索枣项链，10.6元一盒，差不多就是1元一个。饼皮特别软，枣香也很浓，有种入口即化的感觉。再吃点椰子片，这个配料表就是纯椰片加白砂糖，脆脆的椰香很浓。拼多多搜索南国椰子片，店铺南国食品官方，7.6元4袋。切开的枣项链，可以看出来还有点麻薯，但是不多，枣泥比较多。一盒都被我吃完了，主打想吃就吃。今日份午饭是不是很丰盛？上面一个草莓，酸酸甜甜。我今天还煮了加沙肉，好期待。这个是看别人吃也想试试。这个终于凉了，看起来好诱人。这里面居然有豆沙，五花肉和豆沙一起居然很好吃。里面还是有糯米的那种。本来以为会比较黑暗料理，没想到一整个甜甜糯糯的。拼多多搜索重庆咸烧白，店铺蜀字味千食品官方旗舰店，15.9元每碗，一点不腻，太好吃。吃完还意犹未尽，它的肥肉一点不腻。这个抹茶冰面包还不错，甜咸搭配最好了。最后把这个炒饭吃了，今天炒的挺香的。我女儿最喜欢的就是各种炒饭炒面。下午吃点面包，前面没吃完的，你知道？冰箱冷藏过后一样好吃。我发现当妈后最舍不得浪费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任何没吃完的都舍不得扔。不过不浪费，有好也有坏。再吃点蛋皮面包，上面加了肉松的，还有沙拉，不过很少，皮挺薄的，不过面包体属于有嚼劲的。我买了巧克力和蛋皮口味。拼多多搜索早餐蛋皮肉松面包，店铺卖糕点只为它，1.3元一个。这个糯叽叽我太喜欢，上次买了，还没有拍就吃完了。这我太喜欢，因为它这个皮是很软糯很软糯那种。拼多多搜索红豆大福打糕，店铺东北零食店铺，2.26元一个。红豆很有颗粒，超好吃。这个是车轮面包，里面那些很丰富，里面果干还有红枣都很多，甜度很低。我要小心红枣，它里面是有点核的。有抹茶巧克力和原味。拼多多搜索车轮饼，一不小心就吃了很长时间。我觉得这个蛋皮比巧克力好吃，巧克力里面没有巧克力酱，它这里面是有酱的。
胜在性价比很高。好了，今日饮食分享就到这里，拜拜，爱你们。